一个动作，右手右脚直接挥下去，将我们的胯往右边放，胳膊肘呢是微曲放松的。看一下我的手，大拇指和中指、食指靠近，食指是翘起来的，往旁边直接挥下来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的右脚往前踩了，一定要注意稍稍的外八一点点或者朝前，一定不要做成内扣了。把你的右胯往旁边挤，一，好，换二，同手同脚同边的，把你的一边胯往上去挤压，往上去挤压。看一下我的背面示范，5、6、7，走，一，好，换二，直接向前走就可以了。一定记住，我们的胯要往一边放。好，3、4的手看好了，我们的双手搓在一起，3、4，这是手的动作。我们的胯把右脚收回来，3、4，做一个并腿的 U 型胯，肩和胸全部都要拔起来，只做右和左胯部的扭动，并腿 U 型胯。好，5、6看好了，踩右脚，我们的手是5，打开，直接5、6做胯，就像抹玻璃一样的，上面抹一下，下面抹一下。好，7、8我们讲完啊，我们直接把我们的左脚踩开，7、8，哎，做一个开腿的 U 型胯，同时我们的手呢从左脸摸到右脸，7，走，1、2换3、4换5、6换7、8。下面一个动作，我们的手是伸出去，做回来，伸出去，做回来。同时呢，我们的腿看好了，踩左脚走，1，看一下我们的胯往上提，1，腿是弯曲的，1，回，好，然后再换另一边，2，回，这是1打2打。3和4的手看好了，将我们的左脚往后踩，看，往后踩，然后呢，右边的腿和胯顶起来，弯腿直腿，把你的屁股往你的后右方提，再来一个，一共是2个转腰转胯的基本功。来看上我们的手是怎么做的。好，2个手背打开走，3、4拉起来一圈。好，再来一个5、6，再摸一个脸。转完了之后，把我们的前面这个脚踩下去。好，做一个顶胸放胯，这是我们的第2个8拍。接下来我们下一个动作，用你的右手挥一挥，它也是提胯并步的基本功啊。右肩右脚带一点点肩，走，1，你看我的肩和胸是吧？1带点肩，然后2跳一下，你看我的脚和手，2跳一下就可以了。你的手是打下去收回来，打下去收回来。好，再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1、2，好，接着同反方向再来一次，3，再来一次，4、5、6的时候，我们的右手打一拳，看一下，大臂发力，带着你的小臂和你的拳头是这样勾过来的。我们的脚呢是往后侧，往旁边踩，对，6、7走，3、4，直接转过来，一个脚前，一个脚后。来，再看一遍我们的脚是怎么转的啊？点到后边去之后，你的2个脚后跟都抬起来，转到前，转到后，或者是你自己的2个脚掌，你自己在地上做磨合，再配合，一个前，一个后就可以了。7，走，带一下，转过来，转过来之后，我们的右脚往后侧做推手，6、7走。右脚往后侧做推手就可以了。看我的侧边示范是这样的，退，我们的脚拖回来，这是我的手的动作。下一个动作，将你的手抱在你的胸口，做一个甩头
和转胯一起的基本功。6、7走，甩头和胯一起往右边到这儿。3、4的时候，看胸往前走，3，看一下，拖脚，4扣回来。扣回来的时候呢，我们不要扣太多，扣的平常的位置就可以了。5、6、7、8看，先看我们的脚是怎么做的。6、7走，踩起，踩起，然后再带上我们的卫腹的基本功。6、7走，先走胸。6、7走，1、2、3、4。就是你在走的时候，你的胸是先往上抬，踩脚落地，胸就往里落。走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这是最后一个动作。接下来我们把4个8拍的动作整个的连在一起。6、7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打2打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接着走，3、2、3、4，接着走，5、6、7、8，接着4、2、3、4，接着5、6、7、8。